家里不养闲人。窗户严实多了，勉强能挡住一些莺莺燕燕了。有钱了，换个新灶台，墙不掉灰了。帅哥煮的汤更好喝。给蜘蛛网加的金边。有钱了，家里就不能有老鼠了。织衣服织的我脚都冒烟了，还好有缝纫机。哈基米做的新衣服真合身。我也有新衣服了。这个床舒服多了。我和妈妈都很喜欢它。